暌违十三年，李心洁以《戏物花园》三度角逐金马影后，要跟阿布宽上演一段二战时代的史诗爱情。I'm not your responsibility. Made yourself my responsibility.From the moment we met. 导演林书宇跨国制作，全片在马来西亚拍摄。当初李心洁愿意接拍，主要原因就是因为男主角，他也尽了地主之谊招待阿布宽。我就从他第一天到，然后我就每天或是隔一天，我就会买各种当地美食给他吃。然后最后有一天，经纪人就到我们的房间来跟我说：“谢谢你，谢谢阿布宽先生说。”而片中两人有一场激情戏，李心洁更提出要求，希望一次 OK。千交代万交代，所有的工作人员要把所有的一切都准备好，真的不能在我就是拍的时候有任何技术问题。我是从来不发脾气的，但是我觉得那个时候如果有人有这个技术的问题，我应该会发飙。尽管早就是影后等级的李心洁，面对强敌环伺金马，保持平常心。不要给我压力，大家都平常心一点。平常心，最主要漂漂亮亮走红毯。对，因为得奖这种事情还是要看你运气的。至于同样入围金马的电影《鼠鼠》，香港导演杨耀凯则是不怕政治因素敏感，依旧现身金马。可以得到金马的垂青啦，咁呢个对我哋嚟讲，同埋因为我哋部片本身就是一个比较冷门的话题啦，咁其实是很需要有咁样嘅attention。大陆和香港的电影及影人绝大部分退出金马，鼠鼠不畏强权，以艺术角度将电影带到台湾来，入围金马五项大奖，希望能在华语最高殿堂争取荣誉。TVBS 新闻张志谦、沈景报道。